这个恶贯满盈的重刑犯打算给女儿换肾救命，可他明知道手术前不能进食，还偏偏为自己点了份豪华外卖。真怀疑他到底是想救女儿，还是想借此机会越狱呢？因为这样一来，手术就得推迟12个小时进行。可你瞧瞧奥斯卡怎么回答的 Since we're not having the surgery tonight, do you think I could have dessert? 但奥斯卡怎么也不会想到，他已经一只脚踏进了坟墓。因为入狱前得罪了太多人，所以不乏会有一些想要他老命的家伙。可奥斯卡讲话了：“你小子是哪位啊？我怎么没啥印象搞过你呢？”原来2个人是10年前结下的仇，真是难为小黑子了呀。但很快一场真正的阴谋即将上演。到了早上，主刀女医生通知手术可以开始了，可突然多了一位来监督手术的专家，2个人的神情看上去非常不自然，警惕性极高的老警全都看在了眼里。小娜立马核实了专家的身份。我的天啊，不查不知道，那哥们儿的前科也太多了吧？他之前还和奥斯卡是狱友，前几天才被放出来，那他假扮医生的目的是打算劫人吗？为了搞清楚状况，老蔡想出了一个办法，他让小娜假装身体不舒服，向男人询问该怎么调理，老蔡则趁机悄悄向女医生询问情况。原来女人的丈夫和儿子昨晚被绑架了，绑匪威胁她在手术过程中干掉奥斯卡，不然就会撕票。奥斯卡一听是来杀他的，立刻就坐不住了，但老蔡早已经有了打算。在男人快要进入电梯时，小娜突然拦住他，追问了一些妇科问题，老蔡则趁机摸向腰间。等男人不耐烦地踏进电梯时，自然就只有举手投降了。那他和奥斯卡又有什么仇什么怨呢？算了，反正这些都不重要了，毕竟奥斯卡也想不起他是谁。 I'm sorry, I'm gonna need a little more specificity, like maybe a name or a year. 小娜翻出男人的手机，怼到他的脸上解了锁。通话记录显示，每隔半小时他都会给同伙报个平安，而10分钟后就到了他要打电话的时间了。老蔡立刻将女医生家的地址上报给了总部，刚好巡逻的街警就在附近，2人十分谨慎地摸到了后院。待一名绑匪离开视线后，德福撬开门锁进入了屋内，2人决定一上一下分开搜索。很快他们就同时发现了2名绑匪，露西谨慎地拿出电击枪，德福这边也制服了绑匪。抓捕前后总共都没用上10分钟，医院这边也可以放心的安排手术了。可这时奥斯卡再次反悔，表示自己在精神上受到了极大的创伤，又想休息几天再做手术，这哪像一个父亲该做的事情呀？而小娜一句话就征服了他，等你休息够了，我们就发个通知，让那些和你有仇的人都来医院问候问候你，怎么样啊？ Fine, surgery it is. 关注巨石，明天接着讲。